公孙立入牢，楚良人自是喜闻乐见，他比谁都要高兴，自然也要来牢里看看公孙立的落魄样，免不了要落井下石一番。上衣也是仗势欺人，不停地掌掴青儿，公孙立心疼，反倒有什么事都冲自己来。楚良人阴寒一笑，他岂会就此作罢，命人要将公孙立的头发全部剃光。公孙立在牢内行动受阻，别无他法，只得写下劝书，书中字字真切，恳求嬴政莫要将罪责波及燕国及太子府家眷。李斯询问是否需要派兵追击燕丹，嬴政本意是作罢，不料李斯竟说自己已私遣密客捉回燕丹。嬴政闻后紧蹙双眉，